那我来带您关心的最新现场消息，大家有没有看到我们镜头上的黄色小鸭有没有哪里不一样啦？哎呀，这次真的洗干净了，不会再欧密码了，到底是怎么办到的？立刻连线给记者黄媛媛为大家报道。好，基隆黄色小鸭二度洗蓬蓬，现在究竟成效如何呢？我们来看看小鸭现在的身体状况究竟是怎么样子。那刚刚从这个十点开始的时候，工作人员已经很努力的在清洗了。不过透过画面我们可以看到，黄色小鸭现在它的这个头顶的右上方呢，有一块非常明显的鲜艳的黄色，看来清洗这个黄色小鸭已经有了一个相当的成效。那工作人员在十点的时候呢，搭乘这个吊具上去呢，开始一寸一寸的拿着这个长柄刷来清洗小鸭的头部哦。那么这个喷洒这个清洁药剂哦，看来这次是有发挥一定的成效哦。不过原本这个工作人员主办单位呢，他们预计要在两个小时之内呢完成整只小鸭的清洗工作。不过看来现在这个进度似乎是落后的，因为他们打算呢先从这个小鸭的头部开始清洗，之后再清洗这个鸭胸的部分呢，还有接下来是清洗鸭翅膀，最后是鸭背及鸭屁股。不过清洗了一个小时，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只有小鸭的头部哦，露出了一块比较鲜艳的黄色哦，所以看来呢，这个工时呢可能又要延长，所以工作人员不断的在这个进行轮班换班，要来持续的清洗这一个小鸭。但我们可以看到哦，小鸭真的非常的脏哦，因为它这个颜色呢，跟它身上的这个脏物的颜色哦，是完全非常差很大的这个对比哦。那么接下来呢，稍后的时候呢，议长也会来到现场了，来告诉大家说，这一次使用的这个清洁药剂哦，其实是透过这个霍夫曼的团队他们同意的哦，因为担心造成二次的污染，所以这次的药剂呢是一种环保的清洁药剂哦，是希望不会对这个现场这个河流这个河水造成污染。而且现在这个天候呢，其实有一点不太好哦，开始下起了小雨，那么风势也有一点大，所以其实有点担心说接下来清洁工作能不能够顺利的进行。以上就是现场的最新情形，主播。好，谢谢媛媛的连线报道。哇，这不洗还真不知道，原来我们的黄色小鸭还真的是蛮黑蛮脏的。不过当然希望呢，今天就可以完成洗鸭动作，让这黄色小鸭呢黄澄澄的模样能够重见光明了。